解锁过大肥年的首要技能数钞票。我们有了100万呀，100万，一辈子呀用不完啊，用不完。要拥有100万呢，首先真的要看懂我们马来西亚的钞票。你不了解它，它要怎么了解你呢？今天我的玛雅小科普就是要来聊聊钞票的冷知识，严格来说是 Ringgit 的冷知识。嗨，你好，我是莹莹。我们的钱币为什么叫做令吉呢 ？Ringgit， 其实 Ringgit 呢是源自马来语，有齿轮的意思。当时呢，西班牙银币呢在东南亚一带非常的流行，而西班牙银币的周边呢又有这个齿形，因此得名。国家银行曾经发行过4款纸钞，目前我们使用的是2012年的版本，面值有1令吉、5令吉、10令吉、20令吉、50令吉，还有100令吉。你那么爱他，为什么不把他留下？其实不是啦，我是要问你哦，你那么爱他，你到底知不知道那个钞票上面的那一个人物是谁呢？你是不是以为他是马来西亚国父东姑阿都拉曼 Tunku Abdul Rahman Putra Al-Haj Ibni Almarhum Sultan Abdul Hamid Halim Shah？ 错了，其实不是他，但是是名字相同，但却是另外一个重要的人物，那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的第1任最高元首端姑阿都拉曼 Almarhum Tunku Abdul Rahman Ibni Almarhum Tunku Muhammad。端姑阿都拉曼是在1895年出生于神安池 Sri Menanti， 也就是现在的森美兰，并且早在1933年的时候呢，继承了森美兰的皇位。当马来亚在1957年获得独立的时候，端姑阿都拉曼被选为第1任最高元首，也就是阿贡啦。另外，很容易被人误解的就是纸钞上的签名。普遍上大家都会以为，有阿公的照片在旁边啊，就是签名就是他嘛，对不对？但是其实是错误的，那个签名是国家银行总裁发行钞票的时候呢的签名，是不是古唔到嘞？在市面上流通的纸钞上面的签名呢，目前有3个版本，分别是前行长 Zati Aziz Muhammad bin Ibrahim 以及现任的总裁 Noor Shamsha binti Muhammad Yunus。我们华人新年的时候不是很爱拿新钞吗？那你就可以看一看呢，你最近的这一个新钞呢，上面是不是现任总裁 Noor Shamsha binti Muhammad Yunus 的签名？那如果是他的话呢，就代表这个是新的版本。有趣的是，马来西亚在2017年庆祝建国60年的时候，曾经发行过6000张的600令吉钞票。这600令吉的纪念钞呢，是全球最大的纸钞，是370mm乘以220mm，打破了之前呢菲律宾纪念钞的记录。那有许多国家的收藏家呢都非常的青睐，甚至开枪要无限量的收购。但是这个纪念钞呢，在我国已经供不应求，我也没有见过。有人见过吗？请在下方留言给我们看。马来西亚纸钞背面的图案呢，会因为面值的大小而不同哦。那我们现在来看看1令吉。我们1令吉纸钞的背面呢，是吉兰丹州的传统风筝哇乌兰，那中文呢就称之为月亮风筝。那你可以看得到呢，月亮风筝的上半部呢，它是一个横摆着的一个尖椭圆形的形状，而下一部分呢，就好像是一个横躺着的新月，所以2个看起来都很像月亮啊，于是就叫做月亮风筝哇乌兰了。它也是马来西亚呢传统风筝当中的最大型的，一般上的尺寸呢都有2.5米宽以及3.5米长。哇乌兰呢，之前只有在稻米丰收的时候呢，人们才会把它放上天空来庆祝。然后有的人也会把这个哇呢跟拉央呢就是弄混，其实它们之间还是有点差别的。哇乌兰是马来人的传统风筝，比较趋向于艺术品，很高贵啊，它就是一个不容易制作的。但是拉央呢，则是一般的风筝而已。那我们可以知道呢，哇乌兰在马来西亚是非常的有象征性的。为什么呢？因为马来西亚航空公司马航的 logo 就是哇乌兰啦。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5令吉。
5令吉的纸钞背面呢，其实是马来西亚的犀鸟。犀鸟在沙拉越呢有着神鸟的著称哦。土著达雅族把犀鸟当作是他们的战神，一般族呢则是把这个犀鸟呢当作是神的使者。他们深信呢，犀鸟是专门把消息带给灵异世界的神圣动物。大家会不会误以为犀鸟的名字就是乌霸鸟呢？哈哈，我就知道你一定会这样想的啦。其实呢，犀鸟的这个马来文名字啊，不是叫乌霸啦，它的名字叫做根亚浪。那为什么大家都会以为它叫乌霸鸟嘞？是因为2011年的时候呢，沙洲民主行动党呢就选择了象征吉祥的犀鸟作为吉祥物，结果获得不错的成绩哦。所以呢，之后呢，全国大选也继续用犀鸟作为他们党的这个吉祥物。记得犀鸟的名字不是乌霸鸟，它叫做根亚浪。所以呢，沙拉越才会被称之为 Bumi Kenyalang 啊，也就是犀鸟之乡的意思。好，再来我们要来看的是10令吉了。那10令吉纸钞背面呢的那一朵花，大家应该都知道吧？就是来福士花，也是大王花，也是在马来西亚呢我们会引以为傲的花，因为它是全世界最大的花。那这个大王花呢是一种腐生植物，据说呢如果你靠近它的话，它会非常的臭因为发出那种尸臭味的感觉。那通常呢会在热带国家才会出现。那它也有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名字，那就是食人花。我猜应该是因为刚刚讲的，它会散发出那种腐朽的味道吧，所以大家就觉得，它是不是吃了人啊？但是实际上它是不会吃人的你放心啊。这个大王花它的生长的速度 very 缓慢从它的种子萌发到它开花是需要4到5年，而它好不容易4到5年等到它开花了，它也仅仅只有1个星期的花期，而最美的时候呢，也就是只有短短的4天而已。再加上大王花呢，真的是越来越少了，所以那些外国的朋友来到马来西亚旅游，如果能够看到大王花开，这就是一个非常 lucky 的象征。好，再来我们来看看的是20令吉。那我们20令吉的纸钞呢，有2种种类的海龟在上面，就是玳瑁和棱皮龟。我们先来看看玳瑁那玳瑁是属于海龟科的一种海龟，它又名叫千年龟。玳瑁最明显的特点呢，就是它的这个鹰喙般的嘴，还有它的躯干后部有那种锯齿般的这一个圆盾。那因为玳瑁它的甲壳上面有美丽又色彩斑斓的花纹所以呢，以往大家都把它当作是一种非常名贵的宝石，拿来做首饰雕塑等等，高贵典雅，有祥瑞幸福、健康长寿的象征。所以它也有海金之称，但是我非常不想给他这样子的头衔。那因为人就是这样的，你听说这个东西吉祥如意你就会不管它的生命，就把它拿来占为己有。就是因为人类的这个陋习玳瑁就因为有过度的需求，导致现在呢是数量持续的减少，有濒临绝种的危险所以拜托人类不要继续自私另外还有棱皮龟，那么棱皮龟呢又称为皮革海龟它是龟鳖目中呢体型最大的动物，也是所有海龟当中最大个的。那它的体重呢可以重达1吨。棱皮龟的背面呢，因为它没有角质板所以呢它是那种很柔软的革质皮肤，再加上了一些就是它的这个图案等等所以呢非常的好认。刚刚讲了它的壳不硬嘛，就不像一般的乌龟这样子，所以呢导致在海洋世界里面的很多肉食动物，就比如说大白鲨虎鲸等等，就会找它来吃，就是成为它们的粮食了其实我们马来西亚呢有非常绵长的这个海岸线，还有很多的岛屿 ，suppose 是这个玳瑁和棱皮龟生卵并且可以孵化的安全地带。但是非常不幸的，因为我们人类渔业的蓬勃发展呢，导致除了是捕抓的问题啦，还有这个栖息的退化以及海洋垃圾等等的因素，我们的棱皮龟呢就跟玳瑁一样濒临绝种了。好，再来我们要来看看50令吉。那50令吉的背面呢，分为2个部分，右边的呢就是马来西亚国父终于出场了，也就是我们的第1任首相东姑阿杜拉曼 Merdeka akan kekal menjadi sebuah negara demokrasi yang merdeka dan yang berdaulat serta berdasarkan kepada kebebasan dan keadilan dan mengekalkan keamanan di antara segala bangsa. Kuala Lumpur 31 hari bulan Ogos tahun 57. Merdeka!
Merdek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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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姑阿都拉曼呢是吉打第24任的统治者苏丹阿都哈米 （Sultan Abdul Hamid Halim Shah） 的第7个儿子。他出生于吉打的亚罗士打 （Alor-Setar），是马来西亚的国父。来看看左边，那左边呢就是我们非常重要的经济作物，就是油棕树或者是棕油树啦。其实棕油树呢最早是在西非啦，还有赤道非洲那一边的。那是1848年的时候，荷兰人第一次把它带到来东南亚。那我们马来西亚呢，因此有了这个棕油树的踪影。那我们马来西亚的棕油产量和出口量分别是占全球总量的58%左右。所以呢，因为这个产业直接和间接造就了超过200万的就业人员哦。最后我们要来看看我们马来西亚面额最大的钞票，也就是100令吉。我们必须要选择能够代表国家独一无二、标志性的事物放在上面，才可以配得上100令吉，就是最大面额的纸钞嘛，对不对？那我们来看哦，左边呢其实就是位于沙拉越的母鲁国家公园的石灰岩山，也就是刀锋山。刀锋山又称之为刀石林，它的位置呢是在母鲁国家公园，是经过150万年的风化和雨水的侵蚀作用之后，才形成现在的自然地貌。那如果你要亲身去经历这一片就像是武侠世界地方的话呢，其实是必须要耗费3天2夜的时间徒步啊，讲的是走路哈，进入这个雨林才可以见到的。所以呢，就是因为非常的不容易啦，才会把它放进100令吉的纸钞图案。而在右边呢，就是位于沙巴州的马来西亚最高峰。那不要告诉我你这个不知道啊，你真是要打屁股啊！就是东南亚最高峰基纳巴鲁山 （Kinabalu）， 海拔4096米。那基纳巴鲁山呢有一个很美的名字，就叫做神山。那是因为呢，沙巴的卡达山杜顺族的神话故事里面呢，他们认为祖先的亡魂会逗留在山峰上，所以呢，那是一个非常神圣的安息的地方。另外呢，神山每年呢都会长高的哦，因为呢地壳运动的关系啊，其实每年至少会长高5毫米。但是也因为呢，神山也是人们不容易到达的地方，所以呢也是一样被列入了我们100令吉纸钞的图案里面。来，有没有因为今天的这一集节目更加了解我们最爱的钱呢？那我相信呢，你这么了解他了之后，他一定会非常的愿意跟你多一点沟通，感情好了之后呢，就会财源滚滚来了。如果你喜欢我们这个节目的话呢，请一定要 subscribe 我的频道，还有就是点赞我的这个 Facebook 啦，还有 Instagram 啦。我们会就是根据大节大日呢，就会给你一点点关于马来西亚的小科普。那可能是来自族群之间的，也有可能是很基本的马来西亚应该要有的常识。可是我们马来西亚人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哦，所以呢，我们就做了这系列的节目，希望大家可以喜欢这个。哎呦，我的妈呀！小科普系列，恭喜发财，花到！还是我们还是走回自信路线。最大面额的钱就一定要 fashion 买，就是一定要豁出去，对啊。自信 OK， 自信。我们有花絮了，